南加州 Alhambra 阿罕布拉市是拥有88个市的洛杉矶县中华人移民人口第二大的城市，仅次于南面的 Monterey Park 蒙特利公园市。阿罕布拉位于圣代伯谷地区的西部，洛杉矶市中心以东7英里的位置，离洛杉矶国际机场约27英里。阿罕布拉北邻南巴沙迪纳市和圣马利诺市，南接蒙市，东邻圣盖博市。地理位置加上拥有多元文化的特色，素以通往圣盖博谷的门户著称。阿罕布拉面积大约 7.5 平方英里，该市于1903年7月11日建市，当时的居民仅有500多户。建市之后，阿罕布拉得到了长足的发展，到了1930年代，人口已经接近4万人。和许多南加州附近的城市一样，阿罕布拉的起源可以被追溯到19世纪末美国西岸的铁路开发。虽然西岸较东岸落后开发了近10年，但是气候宜人，肥沃的土壤加上对未来崭新的憧憬与期望，吸引了许多东岸及中西部的人民来南加州开垦定居。说到阿罕布拉的历史起源，不得不提到阿罕布拉市之父 Benjamin Davis Wilson 威尔森先生，他是阿罕布拉最重要的历史人物之一。1840年，威尔森从田纳西州来到了圣盖博传教所。事实上，他本决定在此稍作停留，然后前往中国。可是他却被这片土地的地理环境、气候、历史深深的吸引，以至于放弃了去中国的计划。1849年，威尔森成为大地主，拥有庞大的土地，包括现在的洛杉矶加大、西雾、巴沙迪纳、圣盖博、圣佩卓及阿罕布拉市。威尔森开始积极进行当地的建设发展，并继续不断地购入庄园和国有土地。1874年，他在加州以每英亩 2.75 美元的价格买下了一大块地，这便是最初的阿罕布拉地带，也是当地开始冒出成长出芽，餐馆、杂货店、饭店等各式商家取代了一片蛮荒。当地人民积极地争取建市成功，陆续更建立了学校、医院、五金店、铁路站等重要建设。这片欣欣向荣的景象吸引更多人到此投资定居，因为当时威尔森的女儿们被华盛顿·欧文在《阿罕布拉传奇故事》一书当中描写的宫殿式浪漫传说深深的吸引，所以他在10岁的小女儿露丝的强烈要求下，把这一块投资地取名为阿罕布拉。而露丝正是二战期间美国著名的陆军上将乔治·巴顿的母亲，也是圣马利诺市首位市长乔治·史密斯·巴顿的夫人。现在的阿罕布拉市的许多街名，比如 Almanzor 街、Condona 街、Granada 街，都体现出这种摩尔式西班牙的风格。而这个故事迷人的色彩，也可以在阿罕布拉市图书馆户外的休闲场地欣赏到这一片彩砖像。如果说威尔森是阿罕布拉市之父，那么他的女婿薛伯就是阿罕布拉市建设之父。身为工程师，薛伯将早期多半是城垣及蛮荒之地的阿罕布拉发展成具经济规模及人口迅速发展的城市。初尝蓬勃生机的阿罕布拉市成为人们涌进这座城市打造梦想的根基。
1873年，南加州太平洋铁路在市区内成立两座停靠的招呼站。由于人口的需求变化，当地市民要求拥有自己的铁路线。在铁路大王亨利·杭廷顿补助建设下，1901年10月，缅因街上的铁路建设开工，1902年6月完工启用。铁路建设带动了当地的商业发展，缅因街更成了阿罕布拉市主要的经济动脉。早期的阿罕布拉市交通建设令人惊叹，市内设有方便的电力红车，提供市区内接驳及通往圣盖博、天普市等附近城市的重要媒介。城市还有规模健全的计程车公司，当时以低廉的价格提供市民交通服务。1930年，占地147英亩的阿罕布拉机场成立，让该市成为目光齐聚的焦点。开幕典礼吸引超过10万人次观礼，为阿罕布拉市写下风光的一页。阿罕布拉市的开发成就，同时吸引了南加州许多重工业及商业进驻，设立总公司。现在缅因街及五街的位置，最早就是南加州爱迪生电力公司所在地，而这栋位于费利蒙商圈，由玻璃镜板盖成的显眼建筑，是阿罕布拉市最高的建筑标的。从1970年建成至今，现在是洛县的水电部门。早期旁边还是美国零售业希尔斯西岸总公司所在地。此外，还有阿罕布拉制造鞋厂、汽车业、戏院等大型工商娱乐业进驻发展。自1980年代起，大量西班牙语裔和亚裔人口迁入阿罕布拉，其中以华裔居民最多。目前居民的家中使用的头三种语言依次为华语、西班牙语和英语。虽然阿罕布拉华裔人口众多，但市议会直到2006年才产生首位华裔沈石康当选市议员，并成为该市百多年历史以来第一位亚裔市长。欢迎大家来 Alhambra， 阿罕布拉市。阿罕布拉市呢，是位于洛杉矶市中心往东走的第一个城市，我们也称之于通往圣盖博谷的门户 Gateway to San Gabriel Valley。 自1903年开始，我们的建市早期呢是以意大利移民为主，在60年代的初期，到后来的墨西哥裔在70年代，到80年代开始呢，有我们的台湾的和中国人来这边定居。经过超过百年的历史发展，阿罕布拉市已经形成了东起山谷大道、西至费利蒙街、中间夹着缅因街的商业网点布局。除了著名的汽车一条街外，阿罕布拉市的大卖场、家庭站等大型商业也为市府提供了丰富的税收。目前在景气一片低迷的气氛下，阿罕布拉市重整市容，鼓励建商进驻，以提高市区土地的商业价值。阿罕布拉市有一个两大特色，一个呢是我们的汽车街，这个汽车街呢为城市不单只带来这个经济的发展，而且带给我们居民很大的一个购物的方便。我们有超过15个品牌的汽车在我们的汽车街上面。另外一个特色呢是我们的亚洲金融街，在我们的瓦利波罗尔上面呢，我们有很多从亚洲来的这个银行在这边进驻，包括非常出名的永隆银行、上海商业银行、中信银行、东亚银行等等，包括当然有我们本地的主流银行在内和本地的我们的华资银行，所以呢，我们称之为亚洲的金融街在这里。阿罕布拉市内中式餐厅云集，以港式西餐和茶楼占大多数，其他还有台湾料理、日式拉面、北方面点等等。阿罕布拉市内有几个主要的商业区，
分别为缅因街商圈、山谷大道商圈和费利蒙街商圈。缅因街为阿罕布拉市最热闹的商业区，西起 Atlantic 大西洋大道，东边一直延伸至圣盖博士交接的 Las Tunas 大道。阿罕布拉市的西缅因街和北加惠尔街交口，自1895年开始就是繁华的商业区。1950年代，阿市政府将缅因街按照当时洛杉矶市 Wisher 大道上高档商业区的风格改造，使缅因街在当年成为圣盖博谷最时尚的购物休闲中心之一。西缅因街几经发展，如今已成为集餐饮、娱乐、休闲购物为一体的时尚商业中心。这里最有特色的莫过于位于缅因街和加惠尔街交口的复兴广场，街道两旁林立的餐厅汇集了各国美食风味。置身在缅因街上，来来往往的人群和街边不同文字的招牌餐厅，充分感受到多元文化的汇集。在这条街上，不少商家都有十多年历史，复兴广场内设有爱德华剧院、餐饮和零售商店。广场中心还有一个小型的音乐喷泉，整个广场周围布满了五颜六色由马赛克装点而成的石柱、报亭、座椅和圆球等等，处处显示了年轻以及充满活力的气息。近年来，阿罕布拉市政府依然致力在缅因街的改造和发展，许多改造和翻新工程多次赢得奖项。如今的缅因街已成为多功能用途的时尚商业中心。